贝吉塔居然变成白色巨猿形态，就连悟空和吉连联手都不是他的对手，他更是在白色巨猿形态上开发出黄金巨猿形态，实力更加恐怖。贝吉塔抬脚就要踩死悟空和吉连，轰的一声巨响，贝吉塔大脚落下，但贝吉塔发现吉连和悟空的身影不见了。原来刚刚悟饭眼见吉连和悟空不敌贝吉塔，就抓紧联系萨拉玛大人，希望他能出手相助。萨拉玛直接拒绝了，他表示如果他们连这点困难都克服不了，以后对付拳王和古神的时候更加指望不上他们了。眼见萨拉玛帮不上忙，悟饭只好求助自己的比克叔叔，刚刚那生死一线就是比库鲁救了吉连和悟空，见到比库鲁出现，悟空也只是苦笑，虽然比库鲁现在的实力非常强，可也不是巨猿贝吉塔的对手。比库鲁正色说道，他这次来的主要任务不是打败贝吉塔，而是送布马前来。这时悟空才注意到一旁的布马，悟空猜出了比库鲁的计划，他是打算利用布马唤醒贝吉塔，只是悟空不同意，他觉得这对于布马来说太危险了，他开始指责比库鲁，与其带布马来，还不如带两颗仙豆来呢。然而一旁的巨猿贝吉塔见到布马，似乎想到了什么，也是愣在原地。在得知眼前的巨猿是被控制的贝吉塔变成的后，布马一脸心疼，他知道贝吉塔那强烈的自尊心，这种被人控制什么对他来说是难以接受的。而另一边，朱古力他们刚刚还在高兴孙悟空终于可以死了，但转眼又见到一个搅局的出现，他们也不禁暗骂起来，这个孙悟空怎么就这么难杀，来救他的人怎么跟韭菜一样一波又一波的。十七宇宙破坏神呼喊卡拉，准备让他加强贝吉塔，快速解决掉孙悟空，他有预感再这样拖下去一定会出意外的。然而等他回头的时候，却发现卡拉不知道何时已经不在这里了。十四宇宙破坏神怒骂起来，这个卡拉刚刚得到地址就迫不及待地去寻找宇宙种子了，一点义气都不讲。回到战场上，巨猿贝吉塔在短暂的分神之后立马就要对着悟空他们再次展开攻击，可这时比克却让悟空吉连和悟饭尽力拖住他们，他要为布马接生。听到这话，悟空差点吐血，这都什么时候了还要为布马接生。不过悟空有点纳闷，贝吉塔这家伙天天训练，是什么时候跟布马怀上老二不拉的。就在悟空这么想着，贝吉塔的铁拳骤然而至，悟空急忙抵抗，巨大的压力直接把悟空弹飞出去。悟空在空中稳住身形，还想继续攻击，但贝吉塔双手一抓，直接把空中的悟空抓在手里，他是想要把悟空直接抓碎。这时吉连和悟饭同时对贝吉塔施展王子战法，然而他们的攻击根本没用，巨猿贝吉塔越捏越紧，悟空身上的骨头都快被捏碎了，痛苦的嚎叫从悟空嘴里发出。而另一边的比库鲁，他开始用自己的龙族之力为布马接生，下一秒一个婴儿从布马肚子里飞出来了，然后嚎啕大哭，就是这个哭声吸引了巨猿贝吉塔的注意，他把悟空扔到一边，然后默默靠近布马和布拉。见到这幕，吉连以为贝吉塔是要伤害布马和婴儿，他加大掌中能量弹的输出，贝吉塔顶着他们的攻击不断的靠近布马。然而出乎吉连和意料，贝吉塔在靠近布马之后没有攻击他们，而是仔细看着布马和婴儿，他听着布拉的哭声格外的专注。终于巨猿贝吉塔开始有了变化，他的身躯开始不断的缩小，最终完成了超级赛亚人似的变身。只不过此时的贝吉塔体内已经有了破坏气息和龙族气息，这个形态不是简单的超四，而是龙神超四。贝吉塔开口让比库鲁把布马送走，听到这话比库鲁十分高兴，他的计划终于奏效了。就在比库鲁送走布马的刹那，龙神贝吉塔却突然发难，直接发动大范围 AO， 这突然袭击使得所有人都始料未及，大家全部中招了。一番轰炸后，地面出现一个大坑，比克、吉连、悟饭、悟空全部躺在地上晕死过去。贝吉塔终于超越悟空了，巨猿形态的贝吉塔在布马的影响下率先完成龙神超四的变身。就在他打败悟空和吉连等人后，朱古力等六位破坏神出现了。十七宇宙破坏神看着晕死的悟空不禁感叹起来，刚刚他真的要被吓死了，他以为贝吉塔真的破除了卡米的龙族之力。十三宇宙破坏神看着贝吉塔，他惊叹贝吉塔这个新形态看起来相当棒呢，战斗力比刚才的大猩猩又强上许多。十五宇宙破坏神表示，何止是比刚才强，这个形态的贝吉塔恐怕已经超越了大神官的实力，他们得想办法让贝吉塔永远忠心于他们，不能让贝吉塔加入卡拉的阵容。就在大家议论纷纷的时候，十六宇宙破坏神打断了他们，现在他们最重要的事情是先处理掉孙悟空，其他的事情随后再说。随即朱古力命令贝吉塔立即清除掉吉连和孙悟空，贝吉塔领命之后当即动手，然而他攻击的对象不是悟空他们，而是破坏神。只见贝吉塔速度极快，破坏神还没有看清他们的动作就被打倒在地。这时悟空也从地上站起，他看着贝吉塔笑了起来，贝吉塔不得不说你还真有两下子，刚才要不是比克传音给我们让我们都不要动，我还真的要被你骗过去了呢。贝吉塔不屑的开口，卡卡罗特别忘了我可是赛亚之王，怎么可能被他们操控，要不是把你们逼到这一步他们怎么可能露面，我们这次来是拯救维斯的，还需要他们告诉我们维斯关押的地点呢。听到这话，比库鲁不禁暗自吐槽起来，这个贝吉塔真的是臭屁，
明明被敌人控制了，要不是我利用布玛和孩子来影响他，他怎么能突破，从而破开敌人的控制。不过这话比库鲁也只能在心里吐槽一下，不是因为别的，单纯是因为现在的贝吉塔太强了，他担心自己说出来折了贝吉塔面子，他会揍自己。之后众人逼问朱古力他们维斯被关到哪里了，有了上次的经验，朱古力知道一般的谎话骗不到他们，直接就说了实话，维斯被卡拉带走了。听到卡拉的名字，比库鲁神色突变，见到比库鲁这个表情，悟空问他是不是知道卡拉，眼见比库鲁知道对方的底细，贝吉塔就想动手直接杀了朱古力他们。这时朱古力请求他们放自己一马，只要他们愿意放了自己，自己可以用一个秘密来交换。贝吉塔不屑地哼了一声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条件，现在就把秘密给我说出来，不然我立马消除你们。这话一出，十五宇宙破坏神慌了，这个贝吉塔怎么不按常理出牌啊？朱古力却很淡定，他让贝吉塔不如先问问他的龙族朋友卡拉在龙族内是什么地位吧，他的这个秘密可是关系到整个多元宇宙的生灵，他让贝吉塔不用来这一套，如果不放他们走，随便他杀好了，反正有整个多元宇宙的生灵陪葬，那样他们的古神大人也能回归了，他们死而无憾了。那么朱古力的秘密到底是什么呢？卡拉的身份到底是什么呢？订阅壮壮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